酸辣粉。主料红薯粉，佐料花椒粉、葱花、熟芝麻、熟花生仁儿。榨菜、蒜水、姜水、黄豆、味精、红油、酱油、醋。红薯粉在凉水中浸泡两小时，锅中加入凉水，水开后将浸泡过的红薯粉放入锅中烧煮一下。然后捞出，浸泡在事先准备好的凉水中，以去掉异味。锅中加入凉水，水开后把红薯粉再次放入锅中，煮至过心。捞出，放入食用的小碗中。碗中加榨菜、花椒粉、味精、蒜水、姜水、熟花生仁儿。红油。酱油。醋、葱花，最后撒上黄豆。